土豆洗澡记，快过年了，带土豆去洗个澡。土豆，你看这么大的老鼠，这老鼠怎么长得有点像那谁呀？原来土豆怕老鼠呀，你个小怂猫。老鼠都想跑出来揍你了。好了好了，去洗澡啦。土豆又来了，今天给他洗呀，一小心。宝宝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同意了啊！两极反转！妈呀，你干啥呀？你干啥？哎呦，好了好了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土豆的洗澡机二，带土豆去洗澡，竟然偶遇了油条。哎，这不是油条，这不是土豆吗？啊、哇，这太可爱了吧！我的天，那你俩就握个手吧。触电呀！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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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还是去洗澡吧，张土豆。天哪，土豆太可爱了，好乖呀！然而乖不过十分钟。好了，你激动啥呢？再坚持一下，把你的小肚腩给冲一冲，我们就洗好了。好啦，吹干，完美。隔壁的小母猫都忍不住了，一直在叫土豆，看土豆这惊悚的小表情。好啦，我们要走啦，跟油条说再见，一起比个心吧。1、2、3，比心。